周深新歌预告，周深献唱电视剧《灼灼风流》主题曲《明明》，新歌抢先听。明明你知道，明明我明了，明明爱锁在眼底缠绕，为一个拥抱，用一生灼烧，在前方过境里寻找。短短15秒的音频，寥寥数句歌词，但真的很好听，值得期待。新歌将于8月16号0点上线哦。这个世界的第几个维度，沉溺在时间之海的迷途里辗转往复，日出音乐圈最火热的话题应该就是周深的演唱会了。周深深深谢谢你2023演唱会感谢专场将于8月19号晚19点在北京凯迪拉克中心举行。这场演唱会来得似乎很突然，从官宣到开票竟然仅有3天时间，如此短的宣传时间非常罕见。大家都知道，一般演唱会都会提前好几个月甚至半年以上做宣传，而且预热期的宣传更加频繁。因为一场演唱会动用的资源太多，投入巨大，同时面临着热度不够、售票不理想的压力，因此需要足够长的宣传期以保证演唱会的顺利举行。不过周深再次证明了实力歌手的厉害之处，直到开票前后，单平台想看人数已超过42.8万。42.8万只是一个平台，四个平台的话，数据真的好吓人。8月13号晚开票之际，大麦网等四大票务平台全部一秒内售罄，9:29开票，9:29售罄。本次售票采用强实名制和人脸识别入场，严格的售票流程杜绝了黄牛的扰乱。据悉，北京凯迪拉克中心原是北京五棵松体育馆，可容纳18000名观众。尽管周深2023演唱会肯定是万人场的规模，但架不住那么多人想看。从一秒售罄的火爆程度来看，这一次感谢专场演唱会根本满足不了庞大的歌迷和粉丝群体需求。四大平台开票即将售罄之后，各大社交平台满屏失望，纷纷抱怨自己手慢或者票太少，期待周深赶紧巡演，开更大的演唱会，开更多的场次。从8月13号晚的抢票盛况来看，观众对周深演唱会的呼声非常之高。不过生命们不要着急，周深在最近的采访中说了，保守估计应该会在明年进行巡演，而且首站可能还是在上海，因为这是开始追梦的地方。周深也说了，自己对2023还是满意的，因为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又重新慢慢地见到了自己想见的生迷们，更希望可以好越来越好的相见。所以啊，其实是为了能和生迷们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多的相见，周深也会让三巡尽早的到来吧，对吧？而且周深在说到了下半年的计划时说，希望给大家多多唱歌，希望可以多多的陪着大家，可以去更好的见面。所以小编是不是可以理解成，除了即将发行的二专外，还会有类似音乐节甚至是演唱会见面呢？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多多的见面，多多的唱歌给大家听，对吧？所以即使这次没有抢到票，只能听场外也是没关系的。而且后面还有818晚会、央视七夕晚会、国庆晚会、太湖湾音乐节，还有奔跑吧特别季，对吧？周深的粉丝这么小的吗？现在的小孩子欣赏水平这么高吗？当小宝宝听到周深唱歌。高兴吗？看见小哥哥。周深，周深，周深。
跑，继续跑，哎，再拔一个。